我上学去了。等会儿等会儿，穿秋裤了吗？我不穿，不好看。不好看？一条秋裤能难看到哪儿去啊？一到这时候让你穿秋裤啊，就好像害你似的。那俩腿瘦得跟鸡肠子似的，好看呐？那隔壁老王家孩子还不穿呢。隔壁老王家？隔壁老王家那孩子考试还考前三名呢。你也考个前三名让我看看。一天净比那些没有用的，咋不比着考大学呢？一天冻得嘶哈的缩个脖就好看了，耍啥票作啥妖啊？到老了都得做病，好赖不知。我不冷。啥玩意儿？不冷？眼瞅着你搁那冻得嘀了嘚瑟的，还搁那犟着呢。就你这样的啊，将来结婚也得离婚。给你过嘎呀？老了伺候你主管呀？告诉你啊，啥啥说通话给我穿上，不穿我就削你。